竹林深处，我们来吃顿火锅吧，走。今天我们要来打卡这家火锅哈，看到好成都游走的森今天我们来打卡成都的火锅皇城老妈，他们的价格虽然不低哈，人均都在100多，但是他们的环境和服务真的是没得说哟。到底怎么样呢？走，去晓得了哈。有4个，我们已经有朋友在里面了，谢谢。这个是体现了那个蜀国以前民间的生活吧？你看我们蜀国。巴蜀之地养美人，它这种就是亲近大自然的环境真的很舒服。小姐姐12号在哪儿啊？在这儿吗？哦，好，哎 ，Hello， 这个是啥子茶？小姐姐？茉莉花茶。茉莉花茶吗？对，谢谢。他们家真的是古色古香的，你看这个装醋和装蚝油的瓷器瓶，很有艺术感啊。他们这个环境请客吃饭是没得说的哈。我们的菜还要等好久嘞？哦，好，谢谢。坐在这种亲近自然的环境，你们喜不喜欢呢？我们现在就坐等吃火锅吧。陪了成都3代人的皇城老妈，这桌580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我先给大家看有哪些菜哈。首先它是有一杯饮料的，小吃有一份，然后这个是他们的清油毛肚，我给大家看一下，他们的清油毛肚是把清油简直盖满了的哈。然后他们的菌花，你看切得每一根都根根分明。这边是吊龙，这个就是他们的鸡皮鹅肠，你们喜不喜欢？喜欢鸭子吗？喜欢鹅肠？这是千层肚。然后这一个拼盘的话，就是他们的3绝哈，有羊肉、牛肉，还有就是鸡肉，还有一个就是他们这个虾滑，摆盘也是特别的精致哈。主菜我就不多说了，我们现在就准备开吃了哈。它里面包了一个玉米汁，然后都是有小哥哥帮我们服务的，谢谢。在这么好的环境，请朋友吃的要碰个杯噻，干杯干杯！大家准备开动喽！你看他们这个。所有的东西都是他们专属的，1986年，那今年都是37年。把手一整，擦干净，我就吃我们的小吃吧。糖油果子，它这个糖油果子是实心的，好多糖油果子它是炸的，就是比较空心。他们这个鸳鸯锅哈，这个骨它是可以喝的哦，他们是熬了5-6个小时的哦。我每次舀这个舀得多哈。很多网友朋友就说我，你都整完了，人家吃啥子的？这里面还剩得多哈。锅一开就要捞菜喽。这个贡菜你们喜欢不？菌根儿、千层肚，快到我的碗里来。我捞了一碗的贡菜，贡菜吃起脆风脆风的。我要这个哈，牛肉，哇，这个爽，这个爽。我又看到千层肚了，哇，你们看巴巴适。它那个虾滑和那个汤比较长噻。这个时候我们先整点火锅，火锅也开了。哇，贡菜配到一起吃，这真的是全是脆的。它都不是干贡菜，它贡菜汤就好，好吃。这是什么牛肉？看，这应该是他们那个3宝面的，这应该是牛肉吧？是牛肉，嫩牛肉。那这个就是吊龙，他们的火锅味道真的是不辣，比较温润。就是皇城老妈不用说了，她的每一道菜都是在线的哈。来成都，觉得请客吃饭。商务宴请，他们家真的比较合适，因为环境服务它是在这摆起的。或者要吃我的那个骨汤虾滑，看我的这个汤虾滑，热气腾腾的。他们的这个骨汤白锅真的比外面的不一样，你们一喝就知道。孙子很清香。看这个毛肚一烫，举一离起就可以到我的碗里来吧。这个鹅肠哈也是一个特色菜，很新鲜，这也是属于他们的必点菜吧。真的，这个毛肚真的要前面先裹到那个清油，就是很资格的那种清油哈，不是那种调过的，它吃起来口感完全不一样，它会更脆。你看这毛肚，不过皇城老妈的价格哈，它一直都不一样，这个是高端火锅，比较偏贵一点。随随便便人均吃下来都是150到200之间，然后这次的这个580的话，人均算下来如果不加菜，4个人是够的，然后人均算下就是也要140。加它这个菜，整体来说比直接到店吃还是优惠很多了。请客过来，这个环境真的是没得说。我这个汤都是小姐姐在加过了，但是味道真的一喝。完全不输外面的汤锅哟。那个菜视频到这了，粉丝们优质的性价比同学，我们下个视频见，拜拜。